紫色跟橘色，紫色跟橘色就是那个吗？那怕什么？把你下面的星星练满，它就变成橘色。
三点了，斯坦利不会说话，他没有麦，应该是没有不会开麦。我那他去，刚刚那个朋友出去吃东西啦，就不知道他等一下好不好玩。啊，我们那边是比较多那在玩 PVE 的玩家。你们那边主要玩 PVE 哦？对啊，我们那边几乎是玩 PVE 的。这些大逃杀的确蛮红的。是啊，只是玩 PVE 的几乎只有我们那个语音群比较热络啦，其他语音群我不敢，只是我们那边是 PVE 比较热络。三弟要睡了。你要睡了。那走，下乐一起走。走吧，下乐。走去哪里？哎、欸，你不是加进来了吗？我看到你加进来了。哦，那走吧，走吧。哎、欸，这是我的任务、啊。没有，是史丹利的任务。妈的，舍命陪我，你真的为什么去睡觉？你们看有没有重复的任务啊？解他的任务，你们的任务也可以一并解，效率是最好的。我们这边没有任务，有任务吗？可是我们主线没有往前推，应该没办法。有些不是怎么找黄色金叹号的，那个地图上有黄色金叹号，你找一找。甚至有些只是制作东西，或者是放那个生存里面，你们可以把主线贴出来看看。哦，我主线现在是等那个，就等那个点数啊。You know the drill. 要花时间。Don't die. Kill clouds.
和研发研究点数。Bonus challenge is now available. 所以我们要等，我要等一段时间。都忘记了，那好前面的任务。对啊，就是比较麻烦，要花时间。有啊，看到你们说名校跟讨论要买啊，我。Drop the atlas on the target when you're ready. 一样是跟刚刚一样单曲。我靠，我们今天才刚买。是买的。Add blue glow to the atlas. 我找到增加武器难度的武器。但不要开。不要开啊。可以看看你们这样金条可以拿比较多、啊，反正没花，拿得过了。他打得过。我标一下，不用标、啊，看得到。按现在按那个地图看得到啊。你们找到了，地图上就出现他那个图案。喂，原来是这样。哎，刚是你丢给我那把枪的吗？把。迷路哦，刚迷路又在玩，就是那写那篇文章，你们刚贴那篇文章是迷路写的，他写的哦。只是那个时候界面还没有更新，下一半像新的系统一上线，可能界那有些东西又，他的教学文章有些东西就资讯就算是旧资讯。我想说是会不会我原本在买之前没想说，因为他不是说要变免费的吗？是啊，可是一直没有公布是什么时候啊。我是怕这样子会不会之后等于是很多东西取得难度变高了。哎，不至于啊，就是早买早享受啊，因为目前到现在已经有一堆英雄出现了、啊、活动系列英雄你们现在要拿不到，要拿也拿不到啊，除非他复刻啊。真的好可惜，早买早享受就可以早点打那些活动啊。有些活动的武器，活动限定的武器其实还蛮好用的，这武器有设计图不用盖肩了，这样就可以了。Wish I could. Nope. 都没找到。Serious. Can't. Sorry. 没有 blue glow。希望是免费。去年是7月25号上市啊，的、开始开卖啊，还是不知道会不会刚好满一年了，来直接放上，很好。希望至少年底还有时间可以打多一点。夏目牛找 blue glow 啊？啊？篮球 blue glow， 就蓝色的球没有啊那个。睡觉，拜拜，拜拜。所以等一下，那个职业是可以练，就是不是稀有度可以练上去，对不对？英雄目前是确定可以，可是就是他花的那个材料代价太难，就是一个礼拜只能买25罐，那个试管。你们知道那个金条商店吧？你们知道吗？知道。对，所以从蓝色练到橘色会花很多钱，会花很多代价。就是那个金条啊，你们玩的多就赚的多。可是问题是它就是限定橘色一个礼拜买25罐，紫色的一个礼拜50罐，买的那个。所以剩一次花100管。100管。那个，对啊。啊，武器我是有看那个更新的那个。设计师跟那个游戏设计师跟那个有更新那个影片有介绍下一版的界面哦，我看到那个更新把武器也可以深颜色的那个选项。那这游戏他妈的真的要你浓到炸掉了，而且不知道是浓那些材料啦。那你们那些好英雄是直接抽出来的，是浓出来的？我以前根本不能升哦，我们以前紫色英雄什么蓝色英雄都全部分解掉拿英雄经验。看我们真的太晚入坑了，凯文。我整理一篇文章，只是英雄啦，英雄的图鉴而已啦。那你应该就错过很多英雄，你们这样看呢？有看到啊，错过超多的各种什么万圣节什么节什么。可恶！天哪！
下面有很多那个英雄。Sorry。结果现在我全部一场就一场。强的英雄呢，真没几只可以用。也不能说强啊，有的是看你要怎么玩啊。像采集的，有一只是专门采集采很快的、啊。哪一只？那个有一只钻石拉玛，红色头发的奥兰尼。那个 K 好像有吧？刚刚 K 好像是不是我在我那边的频道有在用？我有啊。帮。可是稀有度还是有差，那血量差很多哎、欸。就是血量跟护盾啊，其他数值就是没有说有多大的。那第一稀有度的角色还有他的优势在吧？伤害都是一样的，因为毕竟伤害技能组吧。技能组大家都一样，没有就是伤害什么伤害防御那些完全一样，只有血量不一样。但是可是能学到技能也有差啊。技能全部都能学到一样啊，不同稀有度。对对对，技能一样，所以说传说的也是要练到三星才有。才可以解锁三招技能，然后每只英雄的三招技能都固定是哪三招了。那个图鉴我标示出来。所以就算没传说，就是血量比较少的。哎、欸，这不用填平了。这个如果说来的路径上可以把他们推下去啊，就是这个。干嘛要玩 Ranger？ Ranger 是 Outlander 里面可以打唯一可以打出高伤害的那个英雄。啊，手枪脚，我知道。他的手枪我都准备好了，我就是要玩他，因为步枪虽然我步枪强的角色没几个。Sorry， 我看过那篇文啊，那篇文就讲了步枪士兵其实就是最简单的，猎头女最万用，重点就是没有，这就很靠一刀，连普通版的都抽不到。我靠。后期的主线好像会送紫色的猎头，我真假？玩的蛮后面的。Sorry， 要很后面，很后面。你是死？是的。我还没死过，死的会怎么样 ？The fort is falling。他有三次复活。以前的死掉会扣那武器的耐久度，现在死掉就不会了，现在比较好。现在好。扣武器耐久度是装在身上的武器耐久度。手上那两把、那三把、三个格子的，我想说整个背包里都扣，那我他妈杀了他，直接进行资源战的打。好了，我明天七点半起，先已经3:10了。我明天上课了。这个球头好少，只找到一颗而已。有些要用那个要防守那个有一个制造机，可以制造那个蓝色球。你说那种蓝色的点，有个锤子的。对对对，制造机。我想再玩一。移动它会防守，要开始防守，防守完之后它就会蹦出很多蓝。这游戏好好玩。角色前期如果没练满，技能其实都差不多的，差不多就是差不多啊，就是要练满它才会有效果。基本上效果该有的效果，在三星的时候就全部效果都解锁，再往上升就是提升那个能力那个基本的数值而已啊，那血量、护盾那些有没有？基本的数值而已啊，那血量、护盾那些。所以英雄讲实话就是有那只就够了。那如果能升级就升级，不能升级的话，技能上还是有差。好用啊，它基本加成就有差啦。像手榴弹大师，他的手榴弹伤害就加成很多手榴弹的范围。所以就是英雄其实就只看英雄，不看他是什么稀有度，是这样。如果说你是讨论到以后可以再继续升下去的话，其实。就是先选你喜欢哪种系列，就是想要练哪种的、啊。手榴弹大师加成手榴弹，猎头女就是所有枪支打怪物的头部伤害都可以打，然后那只专门打爱的。那只感觉是超级强啊，可是那只玩到后面感觉很无聊，很腻的感觉。就是大家都在猎头女就很无聊啊，所以我现在就是乱玩其他英雄吧。我想也是，因为毕竟都大家都要玩同样的东西，而且都是。
开了，你快都跑、啊，我跟你走了。我的寻寻觅觅蓝色巡逻，我直接开那个机器制造。开机制造，我们守得住吗？如果犯了，人家爆掉也有两颗。那边有看到。那个爆掉也有两颗。哦。太早了，刚好。我要来提升游戏难度了。走。刚好痛哦，那个针啊。保护你，走。复活节那一只，你是说士兵？哎，不是士兵，建筑师，建筑师本身不会拿来用，只是只会拿来当战术位给那个手榴弹加手榴弹伤害。建筑师加手榴弹伤害，只会给他放战术位，基本上不太会把它拿出来用。他那一只放主位的，那个使用度不高。我说建筑师几位的？那一只那个，他说的是复活节那一只啊，复活节那一只建筑师的那个效果，他站住位是加手榴弹的。一个人打跟四个人玩的差别。Not possible。一个人玩比较吃力啊，什么事都要你一个人来啊，一个人盖，一个人守。盖啊盖，不行吧？盖了会吃那个蛋。Trouble at our fort。这个跳了多少？穿我也可以想到。哦，可以，对吧？说。哎，我盖好了，你们才绕路。没关系。哇！我们看，快回去。开个楼梯从那上去啊！看我没有喷射嘘嘘。哦，直接飞过来了，我的天哪！哦，建筑师这个技能是他的呢？叫他的 base 技能是什么？没有啊，基本 base 就是加建筑物的防御跟血量。没有加血量，只有特殊的贝斯才有加血量。嗯，12%伤害抗性。哎，那还早就不够，不能启动。啊？再去找一颗。看，哎呦，这边有一颗。Nope。都快坏光了，再做一，这个点超好的，只会来，只有一条路会来。啊！小屁孩，哎，爆！技能没意义的技能，你的技能，对吧？建筑师的技能是干嘛的？强化这块建筑。哎，有啊，很有意义哦。后面有些防守点。大鳄鱼这个，看这只熊，超帅的。哦，这只熊，这也是技能啊。我的技能，超帅的。太帅了！你们找什么抓子弹？啊，你们缺子弹。我铁是刚刷完的，不是啊，缺螺丝啊。开车机，没有，开车机效率是最差的，你为了拿子弹的话，效率是最差。加电吗？等一下，
工业区其实很多东西都有出，也是有搞。可是很多东西出不是啊，搞车子。车子的话效率是最差的，差好几下。只要螺丝过来，我们先跟你讲哪些东西螺丝跟螺丝比较好。那弹跳就往我这边弹，那边应该走。这边过来。你要过来帮我。你不是睡觉了？你在打了？我一个钻石，钻石偷打自己的防卫任务。哦，你点数够了。那你要先打防卫任务，你才能解那个啊。没有，我说那个他要等那个啊，我刚不是说要等那个任务，刚点数不够。就是啊，你啊对哈，因为你要点那个。对啊，要等这个小时。我丢两组螺丝啊，有谁还要螺丝？不，我跟你在不同场。哦，对，他是另外一个。我是想玩那个 Ranger， 那个迷路也是玩 Ranger 为主，还有很多很适合 Ranger 的。我靠 ，Ranger 是主要需要哪些资源？枪就是中弹枪一把，然后那个群怪枪一把，还有一把轻弹枪，就是三种属性的枪。配在一起几乎就是 Ranger 在玩的玩法。感恩。我现在是有一把轻枪，有一把夜鹰。夜鹰是中弹嘛，中弹手枪，还有一把再来一把轻弹手枪，再来一把什么轻群怪的那个手枪。我到时候找一下，我看有没有。下冷山那里超危险，哈你要恐怖，你要过来这边站着。我喜欢在前线啊。好，呜呼！我有弹。所以你们射人的时候，你们会瞄准？就大概瞄一下，大概瞄。我看那个直接按右键瞄准，其实瞄准机。有啦，有些狙击枪还是有用，狙击枪撞头有用。Defender 其实就是过来帮你打一下的。Defender 不是所有场合都可以包，像我们现在四个人满就包住 Defender。知道。真的蛮没用的，小石头。放个敌人的路，放一个陷阱。这陷阱的，把你当陷阱。这支枪怎么打都不怎么扣血，要用陷阱伤害。这次有提示啊，要用陷阱。把你的陷阱。这些子弹是会自动瞄准。其实我没有瞄得很准，但是它都会射到。我感觉有一点。对，有点自然的。还会吸过去，那也不错。就是准心范围内的话，它好像不会打，自动射击。这一只是要用陷阱才打的。哦，是吧？真的是。Sorry。
香哦。这里有两把二星的枪，你们一人拿一把二星的。好，二星的手枪，你们一人拿一把，是后面后面。一人拿一把。爆掉！你真的拿的东西都回到我身上，对，里面爆掉。但是上次秒就随便的。Nicely done, Commander. 完蛋三点了，真的是可以。该去睡啊！你好无聊。你这种犯贱情感吗？Ranger 那个职业，拓荒者那个职业，要从哪里解？技能树，技能树他们是有三五条线，中间那条是一定要点到最后面，才能升到下一个技能。另外四条的最后一个点就是那个职业被升星的那个解锁，直接看那条路线最后的一个点，几乎是那个职业被升星的解锁。可是我现在不能用那个职业。那就是你的那个物品栏满了吧？我刚刚有说你的物品栏是不是太多了，超出那个？不是不是，那个它不是写满。不然为什么你是锁住的、啊？它是需要什么 hero require little leadership skill， 是 leadership skill 吗？不是很懂，你看这个，这边有写，他不是写包包满，包包满的，我会他会另外写 ，item is Victor overflow。那应该就是什么技能点没点到，去检查一下技能数，看是什么东西没点到。是下面这个吗？可是那是Ninja哎。我这里有 Hero Quest， 应该是这一个任务。这个，那应该就是 Hero Quest。可是重点是不知道怎么打 Hero Quest。那个 Hero Quest 你们知道怎么打？还是说那是 Skill？ 哦，卢马奇光光了。你这个下一个任务，现在看图片我不知道，任务描述在右边那一栏。右边它是哦，我再截一张。
因为我觉得那个没有关系，因为它是直接变第四个任务，然后下面那两个是不能按的。寻找宝箱，找到一个宝箱可以完成。你们现在这个任务是找一个宝箱。然后 enter the ninja 就是选一个。Sois gentil. Ne reste pas trop loin de moi, s'il te plaît. Arrête, pourquoi est-ce que tu ris? Je ris parce que. Alors vas-y, explique-moi. Pourquoi toi t'as pas peur? You know the drill. Stay cool, don't die, kill clouds. Bonus challenge is now available. 对啊，蓝色那种枪的蓝图不能分解。对啊。哇，好有 recycle 这里啊 ，upgrade recycle 啊。应该是技能书要点到可以回收。对啊，技能书有一个技能叫 upgrade recycle。你那 recycle 没点的话，你就不。哦，是要重新重开吗？出任务。重开任务。看到了这个技能 Outland Leadership， 知道了，这里我要四点才能点到这里。T1 是全部都要点满的，对，是都点满了。一看起来就要全部点满。T3 就开始谨慎了 ，T3 不要全部点，不然 T4 会点不到，这东西点不到。OK， 一般 T2 都随便点。再开两箱，拜托，给我猎头女，拜托。你在等那个 super hero 包啊，那就拖到一定楼层。那是什么？每天早上八点会更新那个抽的包。super 包比较贵，可是里面会有保底保橘色的东西。所以这个码是每天也会换吗？最右边的那个是每天早上八点会更新。你说十一分？对，最右边的今天这个是买节奏的。那这个马是不是有没有抽不到的东西啊？有啊，就是以前之前活动的东西，现在都抽不到啊。那个时候在活动拉马中间的那个才抽得到。那普通的金英雄还是抽得到？对，金色的英雄就是基本的，每个职业都会有一只金色英雄。剩下例外的，就像这一次出了一只那个乌鸦，那個、金色职业金条就没过嘛。那个也是抽不到的。之前新年也有一个金色可以购买，也是用金条购买的。Sorry, can't. Please help! Hey, help me out!
我觉得我一直抽，好像包包已经快爆炸了。That's it. 留着啊。Let's get out of here. 书本包在，哎，出手。啊，胆小。不说了，我这包包已经爆仓了。我觉得它这个设定包包大小是很靠谱。搞不好等免费之后包包更小。干，真的很白痴。那我这样花钱抽还不能，不能是这样。你那个白色、绿色、白色、绿色、蓝色能放收藏设置全部先放进去。白色、绿色、蓝色，我全部放了啊。我就全部放了之后还爆仓，你知道吗？我们来，你懂这种感受吗？我现在然后我现在蓝的还不能拆，我真的快气死了。等解锁能够回头的时候，你再开始。对哦，我就是现在还要玩很久，还有很多，我很多东西。那算了，不说了，我睡觉。等一下先加个好友。没，还没加好友。嗯。你 ID 多少？我刚去洗澡啊。去哪一个？天啊！我天，这有个暴风枪。别打了，明白。好，好了，对不起了，我要睡觉。晚安。晚上你们愿吗？那我们做了什么？什么？我做了什么？我以为是你开的，我以为发生什么事，吓死我！我开暴风箱而已。感觉很稀有的箱。要打五十只怪，再加两只迷雾怪，就可以获得福利。太 uncommon 而已。哦，两个紫色的，一个紫色榴弹炮，跟紫色的突击步枪。新难度哎，那增加有新难度吗？随便看一下，刚好有两个，那里还有一个，又死呆了。Stand by for an important weather alert.The Atlas is required blue glow to power up. Our fort's under attack. That's enough blue glow. Last Atlas placed. Now build defenses around the Atlases and activate when you're ready.Activating one activates them all. Oh, sorry. Sorry, can't. Yeah, not possible.
啊，干！下了这场打地鼠。对啊。知道吗？有啊。这完了。哎，不两个球哎。要再增加一次游戏难度吗？都可以啊。经验喽，游戏难度的这边吧，对这边，多触手，啊，那我加游戏难度。Stand by for an important weather alert.开一个医疗平台，医疗平台在哪边呢？项目可以有二段跳，忍者可以二段跳，忍者的基本，棒，帅哦，对，你也可以，我不行，我只是建筑师八步。我用两个格数哦，那个建筑格数。差，玩到后面都是，我随便盖啦，盖到爆掉也没差。哦，只是奖励少一点点，可是其实那也没有说少。这么少。Yeah, not possible. Gear up. Nope.Job.
Sorry, you can't. Activating in 5 seconds. 核弹发射器。You got this, Commander. Not possible. Getting reports that your fort has uninvited guests. Go 86 them.是要用火属性或水属性的枪打才会死掉，不然它会一直爬起来。他累死了，我被一发打爆。接三千血。接下来就是完全不开枪，就是靠陷阱盖好之后，就是靠陷阱里面躺着看着那些怪物就在陷阱里面死掉。有，我看到你盖两个地方，把它推下去，跟把怪物吸下去，超屌！看着都觉得超厉害。玩到最后是超会的枪，你只能把僵尸手上枪怪。然后这种大型怪几乎是无视陷阱，它就只剩红色的，就是看到就要直接跑。小心水晶怪的杀死，对，杀掉。瓦斯怪小心，瓦斯怪看到人，他就要开始丢瓦斯。所以看到瓦斯怪离远一点，也不要离你建筑物太近，他就往你那边丢，连建筑都一直爆掉。
深睡啦，晚安，晚安。干，对，那个箱子，快买十送一的活动要没了。每天八点，我每天八点会刷新一批活那个箱子啊，它不一定是这个啊。它箱它有很多很多种箱，那个很多种包啊。好，抽到最后几乎都抽 super 包了。我先刷到这样就好了，不然我要先解属性，不然我不能分解东西。They're jumping in shadows. They can't follow simple instructions. Half the time, they can't even remember their own names. 谢谢大家。Hard to believe that was me a year ago. You know, Commander, you're the reason I'm fighting back. You inspire them. 我先解属性。